那请问苏院长，因为我方跟对岸大陆陆方是否有取得默契，彼此愿意以类包机的这种模式来协助台湾的乡亲返台？谢谢委员。对于滞留武汉的国人同胞返台，政府始终用尽全力，而且是关心，而且是希望他们能够回来的。但因为第一趟的这个飞机出了一些问题，所以我们更小心。第二趟总算两边都我知道。那现在接下来虽然有没有默契嘛？虽然一波三折，第二趟也是一波三折，但总算也回来，而且现在已经出关了。现在我们很希望能够继续把国人同胞接回来。我们一方面要接回同胞，一方面要保护同一部飞机的人的健康，也要保护2300万人的健康。因此，他如果不是像第二趟这样飞机飞，那就让国人同胞，自由武汉国人同胞到有开放机场，所以我们指定班机，比如在上海哪一班哪一天的飞机，因为也要做准备，上面也要有相关防疫措施，才能保护机组员，保护这些同胞，以及回来的时候保护2300万同胞。